哟，欢迎来到 DBS。T14 阿玛塔主战车可以说是目前全世界最具争议的现代主力战车。有媒体把这辆车吹上天，也有媒体把这辆车骂得一文不值。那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辆次世代主战车是否名副其实的成为俄国新一代的陆战之王吧。在节目开始之前，请大家帮我们订阅、按赞一波，让我们知道你喜欢哪一种类型的影片。这样的军事科普类影片是否符合你的胃口呢？我们接下来可以多花时间在这些影片之中，那让我们赶紧回到节目之中吧。让我们从历史讲起。2009年，俄罗斯乌拉尔机车车厂开始研发新一代重型履带作战平台。乌拉尔机车车厂可以说是大有来头，这可以说是俄国战车工艺的集大成者。其生产了多种让西方吓破胆的主力战车，包含了 T54A、T55、T62、T72 和 T90 主战车。然而今天要讲的是 T14 阿玛塔，其实来自于一个更神秘的主力战车，也就是传说中的 T95 195号工程。这辆战车在当时可以说是疯狂的存在，在设计上与现在的 T14 非常的类似，车组员全部坐在车身前方，炮塔采用无人炮塔，而武装上则是更为疯狂，装上了 2A83 152毫米战车炮，并同时装备了30毫米机炮作为副武器。但由于经费问题，并没有进行量产，实际上的性能也不得而知。然而这样的设计上的经验并没有被浪费，而是被运用到接下来我们看到的新型作战平台阿玛塔重型履带通用平台，而它就是阿玛塔主战车的主要根基。但是身为通用平台，使用这样的平台当然不只是 T14， 也包含重型步兵战车 T15、 BM2 火箭炮和 2S35 自走火炮。其中 T15 最为特别，相较于其他国家的步兵战车来说， T15 身为重型步兵战车，车身长度达到11米，车身重量达到48吨，并装备四连装 9M133 反战车导弹和 2A42 30毫米机炮，可以说是防御、机动和火力都点满的步兵战车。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我们也可以特别来做一集影片介绍。那回到 T14 阿玛塔，这辆车就跟当时候的 T64 主战车一样，设计人员想要把最新科技全部放入这辆主战车中。火力上来说， T14 装备全新设计的 2A821M 125毫米滑膛炮，早期制造的三门样炮总共打出了超过2000发炮弹，并证实炮口动能超过现役的美国艾布兰 M256A1 滑膛炮。炮塔上的设计也与先前的 T90 主战车有大幅度的改动。首先是最为明显的无人炮塔设计，无人炮塔的优势非常的明显，首先是省去作战人员的空间，可以大幅的缩小炮塔，让敌人更难发现战车的作战位置。再来是可以更有效的分配装甲布局，而且这样的设计可以在露出炮塔的情况下保证组员的安全。毕竟在现在的高科技作战的时代，训练优秀的作战组员对于战争中后勤的战力保持可以说是非常的重要。部队中富有经验丰富的学长对整体的作战效率和经验传承来说都非常的重要，对整个部队的士气也是非常的重要。再来， T14 的炮塔因为高度较高，所以火炮的俯角更大，可以有效的解决俄国战车一直以来无法在山丘地形作战的劣势。炮塔四周装备多个摄影机来观察战场情势，火炮的部分装备最新型的 2A82 125毫米滑膛炮，口径上没有升级到152毫米，有几个原因。首先，口径的增加代表在同样体积下备弹的减少，而且升级之后的 T14 就没有办法与其他战车共用弹药，对部队的后勤造成巨大的负担。相较于西方战车，俄国战车的一大特点就是装备自动装填机，理论上自动装填机的速度稳定，以 T90MS 来说，装填时间为 7.5 秒一发，然而艾布兰的人肉装填机可以达到5到6秒一发的速度，而且在固定目标快速射击的情况下，装填速度可以再加快至4秒一发的速度。 T14 的自动装填机就算可以加快速度，也很难超越艾布兰的水平。自动装填机还是有其他的优点的，首先是在作战中没有装填手负伤，装填速度变慢的问题，也不需要花时间和精力来训练装填手，缩短了训练时间，同时也可以保持战车的作战效率和稳定性。接下来要讲大家最想要知道的一点， T14 火炮的穿甲能力如何。以目前的官方数据来说， 2A82 在火炮动能输出能力上可以说是位居世界顶级，相较于 T90 的48倍径火炮， T14 的 2A82 则是升级到49倍径，让炮弹的火炮输出达到惊人的每秒2000米，超越现役的艾布兰和鲍尔主战车。这或许可以改善俄国战车炮因为自动装填机和炮弹工艺相对落后的问题。目前各国的现役穿甲弹穿甲数据都是机密，我们无从得知装备新炮的 T14 会不会获得新的穿甲弹，
但是在火炮性能上面 T14 可以说是位居世界顶尖。以目前的科技来说，俄国的 T14 和西方各国的现役主战车理论上都可以在近距离保证互相击穿，然而重点就在于超过千米的交战距离上，各国现役战车的穿身是否可以贯穿对方的正面装甲，这目前就不得而知了。毕竟现代主战车要打击超过4公里的目标也不是一件难事。目前已知的弹药包含射程为8公里的炮射导弹 3UBK21， 以及翼稳托壳穿甲弹 3BM69， 以及更新的 3BM70， 炮口初速都达到了每秒2000公尺，理论上穿身会比先前的 3BM60 700毫米的穿身高上不少。除此之外，俄国战车先前的一大短板为射控系统的相对弱势，在这个部分 T14 换装全新的 Kalina 射控系统，配合炮塔上面大量的战场侦测系统， T14 的反应速度理论上会比 T90 还要快上许多。除了主炮之外， T14 也装备车顶的遥控枪塔，来避免射手被步兵攻击的风险。车身的重量目前并没有官方数据，根据 T14 履带接地压和其他俄国主战车相较做出的推算， T14 大约是50吨重。有人可能会问，为什么会用接地压来计算重量？这样的计算方式虽然不是完全准确的，但是是有根据的。接地压如果太大，在柔软地形的机动性就会很差劲，所以保持一样或是更好的接地压对战车的机动性来说至关重要。从这样的方式往回推，就可以大概知道 T14 可能的车重。大概知道 T14 的车重之后，就可以推估 T14 的推重比。乌拉尔机车车厂有公开 T14 所用的引擎为 A833A， 这颗水平对卧引擎可以榨出1500匹马力，这样让 T14 的推重比来到27，可以说是远好过艾布兰的 22.5、豹二的 22.9 和挑战者的 17.1。 这样的动力可能也会让其在速度上面占有优势，会与法国的新型莱克勒保持一致或是超越其机动性。路面速度可以达到每小时70公里的水平，装备12速变速箱，而作战距离为500公里。变速箱和引擎为一体化设计，理论上只需要30分钟的时间做更换就可以重新上战场，对后勤来说非常友善。相较于先前的6对甚至5对副重轮的设计， T14 因为车身加长，副重轮的数量来到了7对，与部分现役西方战车以及 T80 保持一致，降低了接地压，可以有效的在不同地形中作战。防御上来说，因为实际上的装甲分布和等效都是机密，所以现在只能用猜测的。无人炮塔的设计让炮塔正面的防御不仅有机会可以再度强化，而且也可以选择炮塔的装甲放到车身前方来保护车组员。简单来说，就是在装甲的分布上更具备自由度。以 T90M 的设计来说，炮塔正面的防御来到了1600毫米的抗化血能防御，900毫米的抗动能防御，车身上半部也有1150毫米和900毫米的抗动能防御。 T14 在爆炸反应装甲上也相较于 T90M 装备更新一代的设计，理论上的抗化血能能力更强。除此之外， T14 最令人兴奋的就是实装了阿富汗式主动防御系统，运用雷达和光学传感器来侦测并追踪来袭的炮弹和飞弹，其中装备的主动阵列雷达装备在炮塔的4个面向，可以同时追踪40个空中目标，同时支援友军炮兵和防空系统。但是根据目前的发射器摆放位置来看， T14 只能防御炮塔前方大约120度来袭的飞行物。有消息来源指出，阿富汗式主动防御系统有办法对抗来袭的高速飞行物，而这边的高速飞行物就是指传说中的翼尾托壳穿甲弹。之所以会特别拿出来讲的原因是，在这方面各国的主动防御系统目前都难以做到抵挡钢针的程度。原因是钢针的飞行速度为每秒1500到2000米，也就是说如果交战距离为1到2公里，阿富汗时的反应时间只有一秒，而这一秒之中 APS 需要完成搜索、跟踪、击发等复杂的作动流程。相较于防御飞行速度只有每秒300米的托式反战车导弹来说，难度可以说是高上许多。而且相较于反战车导弹，APFFDS 的穿甲方式为动能穿甲，也就是说相较于防御反战车导弹只需要提前引爆弹头，相对来说简单的多。就算阿富汗时反应速度够快，也很难有效抵挡钢针的动能穿甲，所以阿富汗时是否可以抵挡钢针的攻击可以说是难以下定论。除了比较直观的扫描、跟踪、摧毁的反导套路之外，阿富汗时的主动防御系统也具备软杀伤能力，目标为干扰来袭的飞弹导引系统，然而这方面的资料非常的少，所以实际上的运用不得而知。 T14 除了 APS 系统之外，在防御上的一大突破其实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科幻。
简单来说，就是把车组员统一集中在车身的前方。这样的好处是可以有效强化作战士的防御能力，可以集中装甲到作战士附近来强化组员的生存能力，而且打击到炮塔或是车身后部，也可以降低造成组员的伤害，并且解决了俄国战车一直以来自动装填气，同时扮演死亡自爆装置的恐怖角色。相较于美国艾伯兰战车有弹药隔舱，可以保护组员在弹药被击中后不会一起被炸上天，俄国的弹药俄罗斯轮盘就会在引爆之后确保组员一起到天上回报给史达林的在天之灵。然而 T-14 把组员统一集中的做法就有机会可以解决这样的问题。然而这样的设计也有缺陷，无人炮塔的设计必定会需要装备更为复杂的遥控系统，而先进的遥控系统需要保持在复杂战场上的稳定性，就变成一个隐性的风险，同时也增加后勤的维修和保养难度。除此之外， T-14 也装备12组烟雾发射器，也在头顶上装备烟雾发射器来达到全方位的烟雾效果。然而现役的 T-14 阿玛塔遇到最大的问题是经济，俄国在研发初期想要订购2000辆阿玛塔来取代现役的 T-90 主战车，然而有鉴于俄罗斯的经济一直没有好转的趋势，所以俄罗斯国防部决定要花更多钱来强化其他现役主战车，除了俄国人自己用，俄国也不排除在未来外销到其他国家去。目前俄国国内的造价为400万美金一台，相较于法国莱克勒变态的1000万造价， T-14 可以说是非常便宜，大概只输中国的99式主战车了。如果俄国标榜的这些新技术都没有灌水，那 CP 值看起来是蛮高的，可以说是非常划算的。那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边，在留言区跟我们一起聊聊你最喜欢的现代主战车。那我们是 DBS， 我们就下次再见咯。